姐姐，今日外面是不是特别冷、啊？为什么我觉得我的身上冰凉冰凉的？好冷啊！那你先休息，我去帮你拿床被子。姐姐，你不要走，不要留木乃一个人。 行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姐姐，你不要难过。其实木南觉得，可以替姐姐挡下那杯毒酒，我死也值了。你别乱说了，你肯定不会死的。你知道。 人这一辈子最幸福的事情是什么吗？人这一辈子最幸福的事情，不是坐拥金山银山，也不是考取功名利禄，就是在死的时候。 还在自己的身边，别说了，木南。有些话，我怕我现在不说，以后就没有机会再说了。 你先好好休息。交出来！什么交出来？解药。 交出解药，念在你跟父亲往日的情分上，不为难你。否则，<laughs> 我上战场的时候，你还在娘肚子里面爬出来的。因为你的背叛，父亲痛心疾首，战场上那么多兄弟白白牺牲。还有木乃，他不过是想替我喝杯酒，却何其无辜被你毒害。 你拿不拿出来？呸！拿个屁！叛徒！今日我就替那些兄弟血恨！<noise> <noise> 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一江之水，何患无辞？打我呀！来呀！最好一刀杀了我！我老曹从死人堆里摸爬滚打这么多年，还会怕你这点皮肉之苦？来呀！木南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定将你剥皮挖心、斩首示众！ 嗯。